由于我家老花总是喜欢吃塑料，我为它找到一个平替——糯米纸，就是那种包糖葫芦和牛轧糖的，可能是嚼起来稀嗦稀嗦的声音很像吃塑料纸。老花第一次吃就爱上了，圈。很快他就染上了糯米纸，一天最多给他吃2张，吃的也越来越利索。嬷嬷就吃不大明白，嚼，禁止虐待老猫。嚼。这么爱吃，那岂不是可以当片药神器？糯米比如他平时碰都不碰的磷虾油，老花轻易就上钩了。哦，挑战要成功了吗？当我没说。